Hello, Finer, welcome back. 大家好，欢迎回到一周的视频工作室。这期视频我想跟大家聊一聊新西兰北岛常见的几座城市以及它们的名称用毛利语怎么讲。大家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吧。新西兰的毛利名称叫 Aotearoa， 它的意思是长白云之乡。这个名字据说是1000年前新西兰大陆的发现者库佩在登陆时仰望天空发出的感叹，因此新西兰以长白云之乡 Aotearoa 命名。下面熟悉新西兰的朋友都知道，新西兰分为南北两个岛。新西兰北岛的名称叫 Te Ika a Maui， 它的意思是毛衣的鱼。在这里 Maui 毛衣是新西兰神话中的半神人，他有各种各样的神奇能力和法术。在传说中 Maui 吊起了北岛，所以北岛的名称就以毛衣的鱼 Te Ika a Maui 命名。新西兰北岛的很多地势、山脉、河流走向都被认为是这条大鱼的脊柱、骨头和脊梁。首先，北岛的最北端，它的毛利名称是 Te Hiku o Te Ika， 它的意思是鱼的尾巴。这个名称也对应了半神人 Maui 吊起北岛的神话。下面一个城市叫 Whangarei， 旺阿雷，它的名称意思是等待的海湾。据传说，在早期的时候，毛利人会在这里等待出海。接下来再向南走是奥克兰，奥克兰的毛利语叫 Taramaki Makaurau， 它的意思是物产丰富、令人向往的地方。一个地方叫 Hauraki 霍拉基湾 ，Hauraki 在这里意为北风。接下来哈密尔顿，它的毛利名称叫 Kilikiliroa， 这个毛利名称的意思为长长的沙滩。哈密尔顿位于怀卡托地区，怀卡托的毛利名称叫 Waikato， 它的意思为流动的水。而哈密尔顿 Kilikiliroa 这里的沙滩就是指怀卡托河沿岸的沙滩。到下面丰盛湾地区的陶朗加，它的毛利名称叫 Tauranga， 意为安全的锚地，是早期探险者避风的好地方。下面我想给大家介绍的是温泉小镇，著名的旅游胜地罗托鲁瓦，它的毛利语叫 Rotorua。Roto 在这里的意思是湖，而 Rua 我们在学习数字的时候有讲过，它是第二的意思，所以 Rotorua 在这里就是第二个湖。由于这座湖泊是探险者 Ihena 在探险时发现的第二个湖泊，所以 Rotorua 也由此命名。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新西兰最大的内陆湖陶坡湖。陶坡湖的毛利名称叫 Taupo， 它有一个更长的名字叫 Taupo Nui Aotea， 它的意思是 Tia 的伟大披风。这个名字就是为了纪念发现陶坡湖的毛利探险者 Tia。 接下来我给大家带来的最后一个地名，也是新西兰的现首都所在地，北岛的最南端惠灵顿。惠灵顿的毛利语叫 Te Whanganui a Tara， 它的意思是 Tara 的广阔港湾。据传说，这个名称的由来是由于毛利航海家法通让他的儿子 Tara 到北岛的南部去开拓土地，好让他的族人移居到那里去。于是 Tara 就来到了现惠灵顿所在地，开阔了一片广阔的沿海居住地。所以因此为了纪念 Tara， 就用 Te Whanganui a Tara 来命名。那以上就是我带来的所有新西兰北岛的著名地区以及它们的毛利名称。如果你还有其他想了解的北岛地区，欢迎在评论区底下留言，也欢迎大家对以上内容进行补充。下期视频我们来聊一聊南岛的著名地区以及它们的毛利名称。这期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见。Ka kite ano